一时时节不免怨叹，一时一时时节不免怨叹，一时落魄不免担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少。一时时节不免怨叹，一时落魄不免担。一时时节不免怨叹，一时落魄不免担盼。那当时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少钱。一时时节不免怨叹，一时落魄不免担。一时时节不免怨叹，一时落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少钱。一时时节不免怨叹。买了这个小机器，终于不再使用二宝焊了。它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不需要2次打磨，男女老少都可以用。220伏2线电，插上就可以使用。有想要的朋友打上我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。一时时节不免怨叹，一时落。买了这个小机器，终于不再使用二宝焊了。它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不需要2次打磨，男女老少都可以用。220伏2线电，插上就可以使用。有想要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少钱。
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少钱。这是我们最新的一款脉冲飞速焊接，是专门用来焊接薄板和加强筋的啊。总重量的话只有11公斤，2个手指头啊也能给它提起来。这个不需要接任何气体啊，不需要用焊丝，更加不需要加水，插上电就可以直接使用。那这个枪头也是非常轻的哈，只有半斤重，非常轻便。这个就像钢笔一样啊，你真正能做到久焊不累。你焊1个月，干1个月活也不会累的。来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它的焊接效果怎么样。来，我们擦一下啊。来，现在教大家如何快速玩转手持激光焊接机啊！咱们这台呢是 KH30，是目前卖的最火爆的一款产品。来，我们拉近镜头看一下如何去操作。很简单啊，第一步点开激光势能，第二步打开镇静势能，第三步送丝势能。打开之后呢，我们看一下焊枪有什么变化啊？这里的话，它有一个红色的一字光啊，没问题。这里黄灯闪烁，说明准备工作已经就绪了啊。咱们激光焊机不需要专业的焊工技术，哎，小姐姐先别忙，来，咱们打个样，来试一下啊，可以自由发挥啊。来，这位小姐姐，你也别忙，来，先试试，来，帮我们打个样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啊，整个焊道的话是非常的平整美观啊，然后任何的角度都可以焊接啊，只要咱们焊枪进去都可以。来，现在大家担心它的强度是吧？我给大家做个测试啊。看这强度其实非常强，好吧？所以大家不用担心它的强度问题，直接放心购买就可以。这是我们陕西榆林客户寄过来的一个天然气管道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厚度啊，给大家测一下，实测一下啊，5个毫米的厚度，只多不少啊。然后客户最担心的问题是什么呢？担心的是气密性问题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师傅呢也是刚刚打完了破口啊，进行一个焊接。我们选用的是3000瓦双丝水冷，保证气密性的同时也不失强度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实际的焊接效果。那最后呢，我们看一下最终的实际焊接效果。来，跟随镜头我们看一下，非常完美。一时是一年怨叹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。买了这个小机器，终于不再使用2宝焊了，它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不需要2次打磨，男女老少都可以用。220伏2线电，插上就可以使用。有想要的朋友打上我想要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少钱。一时是一年怨叹，一时落片面斑寒。那方色嘅一半，红梅醉茫茫。
现在这高科技是真尿性啊！你看看这螺纹钢出锈，瞅着，看这王八盖子先出锈，激光一走一过倍儿亮啊，板板正正啊，都发光，看着了吗？以前就这出锈不都得使刷轮吗？使砂纸吗？咔咔蹭啊，耽误事还耽误工。这不光能出锈，还能燎牛头呢。就咱家燎那牛头啊，燎那猪头啊，都使激光了。现在以前都得使喷灯，没有喷灯呢，木头棒子架点火烤，费事还耽误时间。这多好，一举好几得，两全好几美。买了这个小机器，终于不再使用二宝焊了。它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不需要2次打磨，男女老少都可以用。220伏两线电，插上就可以使用。有想要的朋友打上我想要。只是今年晚开，只是落片面淡淡，那叹息的望未。只是今面晚淡，只是落着面淡淡。那叹息的望，为你醉茫茫，无魂不体。只是今面晚淡，只是落着面淡淡。那叹息的望，为你。只是今面晚淡，只是落着面淡淡。那叹息的望，只是今面晚淡，只是落着面淡淡。那叹息的望，为你醉茫茫。只是今面晚淡，只是落着面淡淡。那叹息的望，为你醉茫茫。只是今面晚淡，只是落着面淡淡。那叹息的望，为你只是今面晚淡，只是落着面淡淡。那叹息的望，为你只是今面晚淡，只是落着面淡淡。那叹息的望，为你醉茫。现在这高科技是真尿性啊！你看看这螺纹钢出锈，瞅着，看这王八盖子先出锈，激光一走一过倍儿亮啊，板板正正啊，都发光，看着了吗？以前就这出锈不都得使刷轮吗？使砂纸吗？咔咔蹭啊，耽误事还耽误工。这不光能出锈，还能燎牛头呢。就咱家燎那牛头啊，燎那猪头啊，都使激光了。现在以前都得使喷灯，没有喷灯呢，木头棒子架点火烤，费事还耽误时间。这多好！只是今面晚淡，只是落着面淡淡。那叹息的，只是今面晚淡，只是落着面淡淡。那叹息的望，为你醉茫茫，无魂不体。现在这高科技是真尿性啊！你看看这螺纹钢出锈，瞅着，看这王八盖子先出锈，激光一走一过倍儿亮啊，
板板正正啊，都发光，看着了吗？以前就这除锈不都得使砂轮吗？使砂纸吗？咔咔蹭啊，耽误事还耽误工。这不光能除锈，还能燎牛头呢。就咱家燎那牛头啊，燎那猪头啊，都使激光了。现在以前都得使喷灯，没有喷灯呢，木头棒子架点火烤，费事还耽误时间。这多好，一举好几得，两全好几美。现在这高科技是真尿性啊！你看看这螺纹钢除锈，瞅着，看这王八盖子先除锈，激光一走一过倍儿亮啊，板板正正啊，都发光，看着了吗？以前就这除锈不都得使砂轮吗？使砂纸吗？咔咔蹭啊，耽误事还耽误工。这不光能除锈，还能燎牛头呢。就咱家燎那牛头啊，燎那猪头啊，都使激光了。现在以前都得使喷灯，没有喷灯呢，木头棒子架点火烤，费事还耽误时间。这多好，一举好几得，两全好几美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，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少。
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少钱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少钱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告诉你多少钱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通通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喜欢。等待我的人是否还坐在窗前？带几行清泪迎接晨昏，是否还依然？恩恩怨怨，这人生的道场，来来回回，为名利而奔忙，多多少少。等待我的人是否
还坐在窗前，待几行情泪迎接晨昏。是否有没有人喜欢这款便宜又好用的手持激光焊接机？家用2箱电就可以使用。喜欢的话给我留言，我来找你。现在谁还用电焊机呀？有了它，金银铜铁铝都能焊，操作简单，焊缝美观牢固，无需打磨，还赠送专用的焊丝，能产生上1000度的高温，什么油箱水箱轻松搞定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统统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统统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。沉香水呀，从梦里过，江美水美，风经过，阿美无心看美景。寒山月亮摇起了虎鹏山，顺水又顺风，18岁的脸上像映日荷花别样红，穿过了青石巷，连起了沉香水呀，从梦里过，江美水美，风经过，阿美无心看美景，寒山月里唱情歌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统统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统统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。老板咬了咬牙买了一台激光焊机啊，因为呢以前都是拿气宝焊和氩弧焊来做的，效率就很慢，而且现在电焊工的工资啊，一天绝对不低于500块钱。你看看这个焊缝啊，随便找个人就可以轻松的上手，焊接速度也很快。沉香水呀，从梦里过，江美水美，风经过，
阿美无尽看美景，翻山越岭。买焊机一定要买这种手持激光焊，因为它不需要你懂焊接技术，焊得快，焊得漂亮，焊钢、焊铁、焊铝统统搞定，不伤眼睛，男女老少都能用。